当中有很多干部啊，带了一大批的。首长，有人找。通讯员啊。哎呀，老郭呀，来了。老郭，你这可比蒋管区红火多了啊！也要警卫员、通讯员、马匹、运输员、是饲养员，一大堆。经济呢？我听说你要来，我把会子推了，我让我们那个杨立清部长带我去说。首长，我去看看。去吧，正好啊，我正想和老郭说两句私房话呢。谢谢首长。听会那有什么听头啊？啊，我说，我跟你说啊，我可想死你。前方1人作战，后方6人为之服务。哎，我想问问你们在座的各位，你们知不知道养一个兵1年要花多少钱？知道吗？有没有人知道？来，发言。我就这么告诉你们吧，你们每打出去1发山炮炮弹，就是土改以后3个中农全年的收获。啊，我知道你们有人会说啊，我不是炮兵啊，我没打炮弹的。那我给你们算算步兵，算算你们身边每一个警卫人员，普通的警卫人员1年的费用。记着，绑腿得有1副吧，禾米11斤，布袜2双，禾米10斤，单衣2套，禾米102斤，棉衣1套，禾米114.5斤，单帽1顶，禾米4斤，棉帽1顶，禾米6斤，肥皂4块，禾米5斤4两。老杨啊，你不要再往下算了，你说一说总数吧。老李啊，不是我要跟你们算，是战争必须得让我跟你们算账。你老李纵队的后方人员严重超员呐，大概得有15000-6千人吧，是不是？得，你算，我看你杨立清啊，都快成杨扒皮了。让老李说句实话，你多闲出1个人来，我1年得多付出多少粮食吗？1545.6斤大米啊！说老李这个后方纵队，就算超出5000人，咱们少算啊，5000人，5000乘以1545.6斤，算算多少钱？得6个县的农民养活呀，6个县的农民1年的口粮养活你们，那我们是什么啊，同志们？我们是什么人啊？我们是共产党啊！这次精简，首长决心很大，应该裁员的一个不留，全部拿下。精简的重点就是我们的后方机关。来，志强，来，再添点啊！我不用了，够了。看你瘦成什么样了？那别！哎，行了，别劝了，随他吧。是不是菜不合胃口啊？咸了吧？一看你们俩就不开火，说实在有点马虎。林娥已经很尽心了，不过我是天天不着家呀。这102把我当成灭火队长了，每个月都变换角色。我没说人家林娥，我说你呢。这过日子不像过日子的。我和老穆忙不忙？不一样聚少离多的，但凡我们俩在一块儿，哪怕2、3天，行了，一定。马上就要从战略防御转入战略进攻了，现在是最困难时期，所有人都勒紧裤腰带，哪有心思过这种小日子？你这话可不对啊！现在困难还是红军那个时候困难。你看咱们现在是在哪儿啊？哈尔滨，多美的一座城市啊，能到处去走走啊！
到处都是国外式的建筑，还有东正教堂，金碧辉煌的。松花江它那个美呀，你说咱们什么时候能拥有这么大的一个城市啊？瞿霞的意思，就是让咱俩手牵着手，走在中央大街上，买一堆大列巴，喝着哈尔滨啤酒，就着丘陵红肠，过过小布尔乔亚的日子。你别歪曲我啊！我只说你们俩应该过点正常的生活嘛。我说你真是军调小组的，军调到我这儿来了。你训人训惯了，我这是帮着林娥呢，声讨你这个大男子主义。行，声讨我这个大男子主义行。今天我上机到点了，你们俩再坐一会儿，好好吃。瞿霞，你在这儿还能待多久？还待几天呢？我们首长在听东北区的汇报。丽青，柜子里有咖啡，你替瞿霞煮一杯。都放这儿呢。这是壶。啊，咖啡在这儿呢。哎呀，我知道啊。杯子都给你洗干净了啊。你这么说，林娥，她心里能好受吗？你说，我怎么说？你自己煮吧。是你想喝吧？哦，可是我不会。我还不知道你。你谁呀？我说了你也不知道。请问，有位叫屈恩的先生是住这儿吗？这些事儿，我和老穆在一起的时候，都是他来做。喝吧，这是你的家。我的家就是你瞿霞的家。等我们老了，你再说这句话，我们一起来照顾你。你找我？这是东北剿总发往南京的督促报。看来他们的军费亏空够大的。马上把这个信交给东北局首长。首长最近啊，对敌人的经济和军费情况非常关注。是。林娥，来问你件事儿。啊。什么事儿啊？与我们一直在电波里打交道的那个杨丽人，是你丈夫的哥哥吧？工作以外的事情可不可以不打听？这是我的工作范畴。自从他到了东北，敌人的情报防范明显加强，给我们的工作增添了许多难度。这倒也是啊。听说就是因为他，你到东北以后从不亲自发电报了。他们太熟悉我的手法了，不能让他们知道我在这儿。明白了。
所以我要提醒同志们，对工作要12万分的谨慎。东北剿总情报主管手上有毛呢，地道的老手。我们会的。大舅，大舅，哟，费明，大舅，臭小子，2年不见，长成大小伙子了。在哪上学呢？在教会中学。哦，秋秋小姨在上海戏剧学院住校，不常回来的。好，来，快进屋，进屋。我也是才听说，原来你早都带兵了。怎么样啊，你的部队？怎么说呢？上下齐心，同仇敌忾吧。敌忾之气，来，靠不住吧？丽华，吃这个。中国人打中国人，你的士气能维持多久啊？士兵的后面，那是物价飞涨，啊，工资齐昂，人民憔悴，工业崩溃。独独发了那些个贪污成性的官员。我吃好了，你们慢用。爹，丽人才刚刚上任1年多，你就不能说一些鼓励的话吗？我这俩儿子，一个卖伞，一个卖鞋。你说我是盼着晴天好呢，还是下雨好？行了，吃菜吧，这西红柿不错。东北现在集中了几10万大军，每天都需要钱。我是跟他们来谈军费的。这一谈，我才知道，仅东北1处就占了国库总支出的40%，可是国库的总收入只占5%。要是没有那几十亿美元的援助，经济上随时可能崩盘。难怪上海的物价飞涨。可不是吗？没做原想，不想拖累政府辖区的经济，所以才有了我国军的全面进攻和针对陕西、山东的重点进攻，就是要把共军扭在他们的辖区里打，摧毁削弱他们的人力、物力和财力，来拖垮他们。1年下来，人家把你看透了，没上当，跑你地盘上来打，这下可好了，人家的经济是越来越好，我们的日子是越来越难。脑子不发热了。在重庆的时候，从领袖到将领，个个体温40度。现在知道，谁能想得出他们太能打了？放着建设不搞，该停停了，停下来好好的巩固一下经济。又是你们监察委一老一少的主张。怎么，丽人，刚才吃饱了没有啊？饱了，没。你们聊啊。金融乱成了这个样子，光会印票。票子倒是印了不少，而且张张精美。我问你，这毛泽东的银行在哪儿？他的准备金在哪儿？共军的钞票都是印在破布条上，在上面盖个印，写多少钱就是多少钱。你说它怎么还能流通啊？还能让人相信？关键是人家天天打胜仗，民众信任，可我们天天打败仗，印多少钞票都没用。秋秋出事了，秋秋被警察局抓走了。什么？秋秋被警察局的人抓走了？谁呀？谁被抓走了？哦，没事。他的同学来报信，现在正在门房等着呢。快去啊，快去！好，丽人，你赶紧想想办法。我跟你说，
这个丫头我一直在担着心，没想到真的出事了。什么事儿？能有什么事啊？她整天跟那些共产党混在一起，我就知道早晚会有这么一天。唉，我们家又多了个沥青了。丽华，这丽人急急忙忙干什么去啊？没事。请用。啊，知道了，不要着急，要慢慢的查。啊，有消息我会通知你们的啊。好的，好的，啊，好，就这样了啊。走吧。哎呀呀，我当是谁呢？原来是丽人老弟呀！咱们多久没见了？史农老哥，不管怎么说，你都是我的引路人呐！啊，将星灿烂啊！您还能记得咱们过去侠肝义胆的情谊？好啊，念旧情者必有大德。您知道我今天来是为了何事吗？我知道，都是我这些手下人干的。他们没有弄清楚，不知道是您同父异母的妹妹。哎，丽人呐，你要管教啊！上海共产党的地下组织很猖獗，那么漂亮的妹妹演什么不成？干嘛偏演共产党的歌剧？我看你史农老哥也是堕落了，说说唱唱的事，弄得也跟如临大敌似的，啊？哎，你丽人老弟原来也是干这行的，应该知道共产党的厉害。如果他们搞暗杀、搞爆破，这事倒好办了。不，他们不搞这个，他们搞学潮、搞工潮、搞商潮，动辄就游行集会，反饥饿、反内战，他们在争夺人心。啊，行，我回来我告诉他，让他好好上学，不要再干这个了，行了吧？我时间紧迫，明天就要飞回沈阳。你丽人是个飞来飞去的人，是东北保安司令部的副参谋长。哎，有件事我还想麻烦你。说什么事？东北的黄金价格和上海的黄金价格差价达到了30%。我有一个朋友，他有一批大黄鱼，想搭飞机运到沈阳。我来上海才3天，遇到的所有人，不是在炒黄金，就是在炒美元。那时啊，时局动荡，世风日下，人心不古啊。哎，你就给句痛快，丽人老弟。你什么时候才能有点出息啊，周老哥？仅此一次，下不为例。人在下边的车里。丽人老弟。他那是民主的主，少了一个点儿。什么意思嘛？明王呗。
这你都不知道？让7个主力师半个月都没拿下，让陈明仁到南京做了大锤大擂的硬手。我们的炮兵只有8000发炮弹，连敌人的零头都不够。你不觉得是我们军工部门的耻辱吗？火力他们没有优势，让战士们拿血肉之躯去拼，这种局面是一定要改观的。将来的东北战场是以城市攻坚战为主，大炮是头等重要条件。小李，来一半，来了。我今天把话跟你说死了，部队需要的日式山炮、榴弹炮弹，下个月底你给我拿出来。部长，这太困难了。你刚才跟我说什么？喂，你跟我提困难，我们的战士仅凭着3-8式从敌人手里夺过每支大炮，困难不困难？啊，我们为这些大炮研制炮弹，就是再困难我们也得上。战士们拿命去拼，你他妈的拿命去拼，你也要拿命去拼，明白了吗？是指这些炮弹都有优质的中碳钢材，炮弹引信更需要镍铜合金，没有这些材料，炮弹无法进行金属切削和机械加工的。没有，可以炼呢。我们不是有炼钢厂吗？硬质合金是新技术，日本人投降的时候毁掉了试验车间，技术没有留下来啊。不对吧？都留下来，全都留下来了。所有的新技术不都装在他们脑子里头？车间没有我们可以造，这些脑袋没有才是最大的困难。可是我……行了，你别跟我在这讲条件了啊！明天你和我卷上铺盖卷，一块搬到工厂里去住，我就不信了，老牛还不吃草了。别让！稍息。都坐下吃饭。坐下。哪位是地原三平啊？嘿，我是。会说中国话吗？是的，能说几句。我知道你会说，我也会说几句日语。打平型关的时候，在战场上得喊话呀，学了2句，一句是“交枪不杀”，一句是“宽待俘虏”。很遗憾，这2句日语在平型关丝毫不起作用。因为我们在战场上一个俘虏都没抓到。可作为我们的敌人，我个人对你们还是尊重的。现在就更好了，我们2国的战争已经结束了。你们作为我们的雇员在这工作，好于我们的生活待遇，我们是要保证的。长官，你们对我们很好，给了我们很多优待。坐下，坐下。
提元啊，别跟我客气。刚才来我才发现，啊，你们吃的住子，竟然跟我们的人员一样糟糕，这不合理，明白吗？这不合理。你们对工厂的贡献一点不比我们小。是我们解放军是讲官兵平等，但对你们不适用。你们是友人，你们是我们的朋友，你们应该享受跟你们的贡献相等的待遇。对他们的待遇调整，明天就要落实。是，听见了没有？是。工厂拿不出来的，从特别部调拨。明天晚上我来检查。是。呀，你怎么回来了？我以为你晚上住厂里呢。没法住。怎么了？这是？跟谁呀？我一进工棚吓了我一跳，那些日本的博士、工程师，都滚在麦秸秆上啊，住的那样，吃的那样，天天给你干活，不能这么对人家呀！都说他们日本的战俘是全世界最守纪律的战俘。人家还不是战俘呢，这多难得啊！这是我们的工程师，我们的博士，骂他们是客气的，屁呀！哎呀，别生气，别生气啊！我给政委打电话了，政委也特别生气，这规矩得马上改呀，得让日本籍的这些技术人员领薪金，得吃砖造大米。我们自己宁可苦一点没关系，你不能苦了人家。我们这些人还沿袭抗战时期的战俘政策，那都什么时候了，还沿袭这个政策呢？得将心比心，得人心换心。别上火，别上火，别上火，脾气老也改不了。上回区辖替你做报告，回来就跟我说：“哎呀，说你也像现在这个样子，连师长都敢骂。”骂他们是客气的，拉出去枪毙的都有。那2个师干部都从军需物资，那不是给毙了吗？你毙的？我有那么大权力还好。哎呦！哎呦！你说你这靴子活的，自己做你的。今天你这张床我征用啊，睡。素晴らしいですね。谢谢。气色好多了，比我见到你们1个半月之前精神面貌好多了。没把握，与美国人的比较一下，找找距离。慢慢来，ゆっくり，不着急，ゆっくりですね。1个月之内能拿出这样的样品，非常了不起了。没问题。可以开始了吗？可以。开始。美国的。大老美的威力无比。现在看看你们的，开始。电线连接完好，应该起爆了。恐怕隐性制裁不过关。你别过去，太危险了。
部长，部长，原地待命，我让你们过来再过来。长官，长官，部长，长官，部长，部长。李元，一点都不比美国人的差。找着原因就好。你说隐形制裁不过关，那咱们让他过关呢？技术在你脑子里头，我帮你张罗，需要什么我给你什么。来，部长，你太客气了。科学这个东西差一点都不行啊，就像开水，99度它都不翻花。哎，你们日本不是有一句谚语说，我差一点就打中了那只鸟，我差一点就喝上了那口汤。差一点和差很多都是一个结果，都没喝上那口汤，对吧？部长，你知道我国的谚语？我父亲早年在日本留过学。部长，我要为你的父亲喝一杯。为什么呀？没有他，我敌原三平今天肯定完蛋了。跟我父亲有什么关系？他生了你，而你救了我。你说你呀，狄元，说好话还得绕弯子。狄元啊，我那脑袋没你值钱，你脑袋里装的是硬质合金技术，我这儿没有啊。你要是能早日拿出这个硬质合金，你知道我们能少牺牲多少战士？部长，你下次再来，我肯定已经打下那只鸟了。我请你喝汤。本当ですか？本当です。军中无戏言啊！你要是能拿出硬质合金，别的我不敢保证，我保证你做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的特等功臣。部长，你太客气了。我客气，我跟你客气什么？说话算话。下个月你拿炮弹，我给你请功。来。嘿。瞧他妈的！接田厂长。
开始。李青，饿我那个。李青，你怎么了？你喝酒了吧？饿我那个。李青，成了，咱们全成了。105、榴弹、122榴弹全试制出来了。怎么了你？哎呀，你吐了！来，坐这儿，坐这儿，喝口水，坐下啊。真高兴，月底见40万吧。李青，炮房里给你打出去。李青，住我！救我！高人我！李青，不是又要变了吗？变什么变？什么变？这101的决心定下来没有啊？这究竟是先打锦州啊，还是先打长春呢？这天子一声雷，地方响连天。行了，别摆谱啊！我知道你老黄现在是全行九州，力折公侯啊。东北野战军物资、车辆、军火、弹药、人员运输、吃喝拉撒都归你一个人统辖调度，怎么样？李青，首长那儿有什么指示啊？你就给我赶快说。我知道，你杨老弟是无事不登三宝殿。首长2天晚上没睡着了，派我来跟你面商一件大事儿。老黄，先打锦州的方针已定，你老黄得把北满、西满的主力部队2000万斤粮食、大量的战略物资运到前线，还得把从后方向吉林、四平方向以10个师的兵力代替我们的主力部队继续包围长春。这么大量的铁路运输和公路运输，你的工作量非同小可啊！我那些昔日的老哥们们啊，做着纵队司令，到我这儿来没别的，不是拍桌子就是打板凳，一个个欲壑难填，谁能体谅我这个当大管家的难处？我告诉你，老黄，首长别的不担心，就一件事儿，能不能保住命？保密？老黄，啊？千军万马，轰轰烈烈的运输，要想不被敌人察觉，这几乎是不可能的。但是首长就是要求你把这个不可能变成可能，必须隐蔽我军的战略企图，知道这个重要性吗？步行赶往前线的部队就不归你管了，但是必须铁路运输的2纵、3纵、6纵、炮纵的专列，登车和运行绝不能让外人察觉到，甚至连铁路的员工都要瞒过。
老黄，就这一个要求，请转告首长，让他安心睡觉。别老黄，你千万别空口白话，我留下来陪你一块儿弄出一个方案来，所有的细则形成文字，这个文字就是你们的法令，一条条落实。所有人都过来。老黄，首长的脾气你是知道的，心细如发。回来了，参谋长。这是什么？我在南京遇见立华委员了，他一定让我给您带些东西。啊？哈哈。核桃、辣豆腐、辣椒酱，家里这些小菜都带来了啊。连衬衣也带了。你跟他都说了些什么？我没跟他说什么，他了解东北的局势。他说，只剩长春、沈阳，还有锦州，又没有陆上交通，全靠空运，跟3座孤岛没什么两样。你应该跟他说，我这儿挺好。如果连个副参谋长连衬衣都要空运，我的士兵就别过了。你这个情报处让回来的正是时候。魏长官现在正急于了解共军主力未来的战略意图，种种迹象表明，北满、东满的共军正准备南下。一定要查清楚，他们要干嘛。将士以令，则军破身死。你必须弄清楚他们的意图。参谋长，有一个消息来源，是我们目前东北情报网最大的一张牌。国防部2厅在哈尔滨潜伏多年的一个电台小组，代号357。357，我记忆中没有印象。是毛人凤直接安插的。半年前，357报告，在东野寺的一个作战参谋，离心倾向很大，请示能否拉过来为我所用。为此，毛人凤还亲批了500两黄金。目前，他们已经掌握住此人，准备在关键的时刻启用这个内线关系。不要通过毛人凤，让357直接与东北剿总联系。可毛局长那儿，我会让楚部长直接去向毛人凤解释，什么是关键时刻。现在就是关键时刻。已经得到南京的授权，这是专用密码，马上唤醒哈尔滨的357。是。林科长，你快来！头等密码，电台就在室内。小杜，打开测向仪，查清电台位置。好的。
参谋长，已经联络上357了。357回电说，东总的内线现在在双城子，即日起就会派人与其联络，有关情况也会在1、2天之内发过来。人在双城子，不在哈尔滨。那就是说，指挥部也在双城子。敌人在双城子，那就更加确定了共军南下的决心。只是搞不懂他们先打哪儿。沈阳、长春，还是锦州？参谋长，1、2天以后，357一定会为我们揭开谜底。那就等。是。这位是我们的领导啊，您好。你好。你好。您好。您叫什么名字？我叫袁巨全。我没问你。殷景云。殷景云，您是搞报务的吧？什么？我们是同行。您说什么？我不太清楚。您中指外关节上有明显的老茧，这是工作时留下的。小朋友，来，到阿姨这儿来。叔叔阿姨啊，跟爸爸妈妈做一个游戏。做什么呢？我们玩藏猫猫好不好？你先把眼睛闭上。待会儿睁开眼睛找爸爸妈妈在哪儿，好吗？发现电台，还是热的。撤，走。别怕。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各野战医院尚存5000名日本籍的医护人员。这批人是个大头，作用发挥好了，何敢救我军成千上万的生命。102指示，这批人一定要用好，要优待。报告。等会儿，宁肯我们自己饿着肚子，也要保证这批日本籍的医护人员每月能够吃上定额大米，拿上固定薪金。你请102放心，我们会照此办理。部队打到哪儿，我们的担架队就会跟到哪儿。好，要代之以诚，用之以信。什么事儿？102指示让您立刻去东北局社会部报道，有紧急任务。社会部。拜托了。周部长。李青啊，抓获的2个特务已经交代了，他们对他们的南军长官吹了牛。收买的内线联系人不是东野司令部的作战参谋，而是司令部直属队的战勤参谋。这个人并不掌握核心机密，已经通知野司保卫部把他抓了。这事归你们社会部啊。况且人已经抓了，还通知我过来干什么？小张，到，让大家出去。是。
立正。103提出，以我们哈尔滨抓获的敌人第357电台做逆向工作，向敌最高统帅卫立煌提供假情报，诱使他做出错误的判断，掩护我们将大量的部队调往锦州城下的战略部署。理论上听起来是个好办法，价值不亚于3个纵队啊，但是实际操作起来难度太大了。难就难在哪儿呢？难在假情报得有真水平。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对方可不是一般的行家，稍有破绽就会被识破的。所以102要你来做这个假101。102说了，你图上的功夫是当年115最好的。哦，这话是批评我呢。行，我服从命令。真101做不了，还不能做个假的。我的办公室就交给你了啊！工作条件我给你提供了，你就在这儿开你们的服务器店。我有一句话：戏要唱好，还要唱得出彩。哎，那我们俩谁听谁的？这个我就不干预了。你定吧。你定。我听你的。空军侦察机飞行员报告，共军两栖地区铁路夜间运输繁忙，白天也有大量人员运动迹象。情报处长来了吗？到了，我去叫。参谋长，357有情报发过来吗？离联络时间还有1个小时，为了357的安全，我们会尽量把通信时间缩短。黄国大楼啊，就看这一锤子买卖了。坐下。坐下。重复一遍。不能玩花样，不能错法、绕法。手法呢？我知道你的手法，就按照你平时的手法发。记住了吗？敲给我看看。
距离通讯时间不到45分钟了。我是绞尽脑汁、机关算尽的。就这么着吧，我相信真的101来编这个活也就这水平了。原文照发。处长，357台出来了，是一应景人的手法吗？是他，闭上眼我也能分出来。好，你马上告诉他，让他把规定情报发过来。是。长官，我发完了。很好，以后就按这个发。切断电源。是。参谋长，357发来情报，你看。共军用10个纵队南下攻打沈阳，然后同时再打长春，这就解释清楚了。辽西地区铁路为何最近运送繁忙起来？我这就去向魏长官汇报，继续督促357，给我们发来有价值的情报。是。我一个人唱独角戏，恐怕是撑不了多久啊！我告诉你，我是真撑不了多久。你怎么也得给我派点跑龙套的，啊，哪怕是一个师呢，得假戏真唱这戏。我告诉你，这出戏如果是唱好了，我能给你省3个纵队不止。啊，具体方案是吧？好，我认为啊，杨令三，如果我军能以4个师的兵力南下开进，仰攻沈阳，就能把敌人的兵力吸引在东线。哎，对，至少驻守在沈阳的这30万敌军，他不敢轻易西进援助锦州，就能缓解我攻锦大军的压力。对，你终于明白我的意思了，所以这出戏得这么唱，哎，唱好了才能唱得逼真。哎，对，是这个意思。啊，是，我等待野司命令。是。电话打完了。啊。知道沈阳那边谁在处理我们发过去的假情报吗？谁呀？刚刚的例行通信，对方说，剿总的杨副参谋长十分重视我们的情报。我哥哥。哎呀，杨丽人、杨丽清这哥俩又碰一块儿了，怎么总能碰见呢？哥俩呗。对，哥俩，这个解释好，哥俩。明娥，我记得小的时候啊，丽人给我讲过一个给狗熊吃药的故事。狗熊吃药？啊，对啊。狗熊还吃药啊？啊，狗熊和人一样啊，也生病啊。啊，那行，我不讲，你不爱听是吧？啊，快点，别卖关子了。不是你不想听我讲什么？耶，你不讲，我走了。哎，别，
我跟你讲，这个在很久很久以前呢，很久很久以前。你怎么那么坏呀你？严肃一点。行行，我严肃。有一个老先生养了一个狗熊，狗熊病了，非常不舒服，身体不舒服。老先生着急，那怎么办呢？怎么办啊？精心的配置了一些药，要给狗熊吃，狗熊不愿意啊。那是啊，人也不爱吃药啊。讨厌。谁是狗熊？你是？是啊。狗熊不愿意，老先生着急，说怎么才能这个？这有病得治啊！你说怎么办吧，狗熊？把嘴掰开，把嘴掰开，往里灌呗。哎，你说这个得说这个把狗熊的嘴掰开，那这药怎么喂呢？他还是不能吃。就老先生想了一个办法，找了一张纸，然后把那个药沫啊放到这儿。这个知道怎么办了吗？怎么办？怎么才能把这药喂到狗熊嘴里？药沫放到这个纸槽里。药放纸上啊，放纸上，怎么才能？这个倒进去，吹进去。哎呀，聪明！这个狗熊太聪明了。你怎么老说我是狗熊啊？狗熊是太聪明了，对，是我非常聪明。哎，这样我给你演示一遍吧。这个你演，我演先生，你演狗熊，我演先生，狗熊，我当狗熊，你当老先生，你多聪明啊！看看，你看我是狗熊，我得把嘴张开吧，等着这药，你到时候就往里吹啊。好。哎，就拿。就这样啊。哎，真乖，我吹了啊。好好好。你怎么那么坏啊？你非得让我做老先生呢？我说让你当狗熊，你不干吗？你怎么那么讨厌呢？别动，别动，别动。哎呀，眉毛都白了，岁数大了。行，好，知道是怎么把这药喂进去了。然后老先生为什么就呛疯了呢？我明白了，狗熊很聪明，他用了同样的方法，结果药反倒到老先生嘴里。没等老先生吹呢，他先吹了一口气，先声夺人。知道我们和丽人，谁是狗熊，谁是老先生？我们是狗熊，丽人是老先生。我们之间这种事情不止一回了，所以我总结了一下，丽人，他呀，总是低估了狗熊的聪明。丽人丽清，狭路相逢勇者胜。魏长官对我们的情报十分困惑。为什么？长官不理解，共军为何不先打孤城长春，却偏要直取沈阳？我还没吃饭呢。是。魏长官不相信共军会打沈阳。今天一大早，魏长官又急令空军又一次低空侦察，尤其是沿铁路沿线的侦察。魏长官怀疑共军会不会在锦州做文章，只是目前还没发现任何迹象。可是，魏长官上个月来锦州视察的时候，还曾经说过，如果共军越过沈阳，远来辽西，交通补给不易，屯兵于坚城之下，必遭我关内和海上增援大军以及沈阳守军的夹击，断然不敢走这步险棋啊！我东北国军的最高军事长官都如此朝秦暮楚，不是好事啊！张师长，你怎么敢断言共军不敢走这步险棋？共军如果先打了锦州，
那就意味着要将我60万国军精锐通通关在东北，一口吞下去。他们有那么大的胃口吗？即使有，他们能消化得了吗？吴师长怎么看？对共军来说，这确实一步险棋。是险棋，也是好棋啊。我相信，如果沥青是共军的总指挥，他会首先攻打锦州。为什么？沥青拔萝卜专捡大个儿的。哦，性格使然，沥青一向酷爱剑走偏锋。我这个弟弟啊，参谋长有新情况。怎么回事？情况有些不妙。我们前副在郑家屯张武、西复新的关系发来情报，沿线铁路近日大量在夜间过往篷车，所有车厢都枷锁并贴上了封条，行踪极其诡秘。马上电令哈尔滨的357，让他立刻查明情况，看一看这个铁路运输究竟是怎么回事。是，快去。跳得不错吧？哎，我说，什么时候调我那儿？沥青，沈阳急电，指示357立即查明郑家屯、张武、西复兴铁路沿线上我军频繁活动的真实寓意。我料到了。这么大规模的铁路运输不被敌人察觉，几乎是不可能的。电报语气非常严厉，命令357要在12小时之内务必要将结果电送沈阳。怎么办呢？哼，瞒天过海是不可能了。这里的铁路运输跟攻打沈阳完全扯不上关系。如果拖延或者不予理睬呢？要非露馅不可。东野的作战参谋不可能连这样的技术细节都解释不了。如果我们不利用357台拖住敌人的视听，那他们一定会再派人来，那我们就什么都控制不了了。要直接回答敌人的询问，又不能引起敌人对锦州方向的警惕，办法只有一个，那就是得把敌人的注意力转向关内，转向华北，这样就解释了铁路调运的原因。可问题是，敌人会不会相信呢？我们的工作是回答对方的疑问，所以有回答比没回答要好。恰当的解释对方的疑问，那就是最好的回答。至于对手信不信，那我们就左右不了了。情报工作最重要的目的，引导对手出错，干扰对手正常的思维。给我接通野司，我要跟103商量一下，尽量得把戏做得逼真。请接103，连语气都得像野司参谋长的。
参谋长，参谋长，您快来看，357已经回电了。副电说，东北部分共军已经奉命入关，配合华北共军一起攻打承德和赤峰。从逻辑上看，似乎是合情合理。华北杨城武兵团跃跃欲试，早就计划着要攻打承德和赤峰了。如果祸水引到傅作义那里去，应该对东北全局有利啊。看来东北的共军还是对我们的精锐之师有所顾忌，还不足以鲸吞我们。柿子捡软的去捏，太可惜了。哼哼，还是缺少雄才大略。哦，对了，这里有一份空军早晨发来的侦察报告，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的迹象。你跟空军他们说，不要整天派侦察机。那么多轰炸机全来保教东啊！啊，让他们干点正事。沿着郑家屯、张府、西府新一带轰炸上几个来回，有早没早的打上3杆子，以防不测。老李，挨炸了！哎呦，真是心疼啊！那怎么办啊？忍着点吧。我不是早就给你吹过风吗？甘蔗哪有2头都甜的，是吧？你那是坏事，我这是天大的好事啊！啊？哟，那可不能告诉你。我告诉你，反正是天大的好事儿，吃小亏占大便宜啊！账得从全局上算。行了，我不跟你废话了，赶紧抢修你的铁路吧，我这还有事儿呢。就这样，哎。李青啊，101已经下达命令，东野8个主力纵队将出击北宁铁路锦州至唐山段，切断东北国民党军与关内的联系。今晚战役就要打响了，一旦打响，我军所有的战略意图都将暴露无遗。所以，你这个假101现在就可以下岗了。祝贺你，这出戏唱得太漂亮了。各方面的情报表明，到目前为止，卫立煌仍然不知道我们要吃的是他的锦州城。这不算什么，就是你说，哎呀，人家都在打阵仗呢，我在这儿陪太子读书。哼，你以为你闲得了啊？101昨天还在问呢，说杨立清去哪儿了？我跟他汇报说你在我这儿，他说那不是拿大炮打蚊子吗？让他去10纵带兵，让他替我对付沈阳城里的廖耀湘。真的，老周？那还有假？命令都下来了，10纵副司令兼师长，让你今天就去新立屯报道。锦州一旦打起来，随时接击沈阳城里的廖耀湘兵团。老天有眼呐，又让我杨立清捞着仗打了，这可是天大的好事啊！谢谢老周。谢什么呀？看把你们。
我去！据新华社发自锦州前线消息，经过31个小时的激战，到今天下午6时，我人民解放军攻克锦州，全歼国民党锦州守敌10万余人。锦州的解放表明东北局势已发生了新的重大变化。中共中央军委已向我东北野战军颁发了全歼东北国民党军的政治动员令。哎，累死我了！我的天！哎，建秋，你把那些睡衣啊给我一套一套整理过。吴妈，那几个箱子都给我拿出来。哎呀，谁把收音机开那么大声啊，浪费电！干嘛呢？啊！哎呦，我抢了好几箱睡衣，绸子的硬通货。哎呦，真是的！你买那么多睡衣干什么？你穿得了吗？哎呀，你不知道，就这几件睡衣都是我挤破了头才抢回来的。你都不知道现在外面都变成什么样了，商店里的柜台都给挤破了，连裘皮大衣都给抢光了。哎，就连橱窗里模特的衣服都给扒下来，一件都不剩。那药店里什么维生素、盘尼西林，什么乱七八糟的早都脱销了。今天要不是我去丝绸店去的早，睡衣早就不剩一件了。我看这些人都疯了，急着要把手里的金圆券花出去。哎呦，见什么买什么，那饭店舞厅都挤满了人。哎，就连那种特别丑的舞女，那都闲不下来。你说这世道怎么得了？我觉得完蛋了，我觉得上海真的是完蛋了，天都要塌了。行了，去忙吧，去忙你的吧，懒得跟你啰嗦。你呀，哼，我告诉你啊，你现在不当家，你就会说一些漂亮话。我们当家的难处，哎，我跟你说，我现在这些睡衣也比攥在你手里的废纸强。我听隔壁李太太说了，她已经把手里的金圆券都换成美元了。咱们换不了美元，咱们换几件睡衣呀。啰嗦不啰嗦？走吧。哎，我跟你说不明白，你也不懂。哎，建秋，来，拿着。丽华，怎么回来的这么早啊？你们的蒋公子今天不打老虎了？金国的改革撑不下去了，南京方面传来了让他回去的风声，经济遭到了这一步。共产党是怎么搞经济的？人家那边也有1亿多人呢。民生搞得好，仗也打得好，你不知道吧？共产党今天打下了锦州啊！你从哪儿来的消息？又从广播上听的吧？丽华，你看你这个立法委员的消息，还不如我这个闲人呢。难怪金国今天这么沮丧。我看是无可奈何花落去呀。锦州要是失守了，那丽人就危险了。爹，你怎么笑得出来？咱们杨家从27年开始，没有一天不为丽青操心的。21年过去了，现在终于轮到为丽人操心了，你不觉得可笑吗？你觉得可笑吗？反正啊，我觉着可笑。30年河东，30年河西，落花有意，流水无情啊！爹，你真的不操心吗？孩子，操心有用吗？人之命，天注定啊！国家尚且……丽华，哎呀，丽华，你别听你爹瞎说，我给你买了好多套睡衣，可好看了。走，跟我看看去。国家尚且如此，个人能置之度外吗？能置之度外吗？
有兵团又被阻止在这小小的黑山，要是不能突破，后果无法想象。副参谋长放心，山势还没遇上过拿不下的山头。你就这么自信？是好是坏还得走着瞧。副参谋长，我汤沐雨不论一支队伍不是以简单的好还是坏，而是我愿不愿意带一支队伍去打仗。从印度建成以来，我就和我的33师血肉不可分，今天也一样。